躺平，你是不是不敢躺平？是不是没有一个可以让你躺平的理由？但是我现在可以告诉你，在未来的几天，我们都有一个躺平的理由，就是农历的新年，整个城市都会按下暂停键，我们可以安静下来，可以躺下，可以犒劳自己辛苦的一年。但是很多人现在想躺平，但是又不想回家过年，所以说很多人选择了现在在户外用这种露营的方式去躺平，因为他不想再去应付那种没有必要的那种人际往来的那种关系。好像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大家喜欢独自一个人去享受这种安静的生活。所以说今天我给大家展示的就是最近大家喜欢去户外过年的这种场景，就是把自己仅有的这点过年的这个时间放在户外，喝茶，然后跟家里头的人去小范围的聊聊天，然后呢躺平的时候就在这个地方看，在车上去睡个觉，这就是我说的躺平。其实躺平呀，并不是说是你要有多少钱，有一个多么豪华的房车。其实躺平在户外旅行的时候，不管什么样的车，你只要能给它搭建一个小小的床，能让自己躺下来，这个就已经足够了。然后其次就是带上一些简单的户外的这些喝水呀、做个饭的柴米油盐这些简单的东西，可以让自己这十几天放假的这个过年的时候，可以就相当于我说的躺平，让自己安静一下，然后让自己想想我来年的工作、来年的生活该怎么办。为什么我们现在不愿意回家过年？因为回家过年，可能人到了一定年纪以后，要应付各种人情人际的这些往来，然后提着思想礼到亲戚朋友家去做个客、吃个饭，可能吃完饭再喝个酒，人家就会问你很多问题：今年挣了多少钱呀？今年结婚了没有呀？可能很多人现在在城市的这种压力越来越大的时候，不愿意去回答这种问题，好像人和人之间的这种亲情之间的这种走动的关系会变成一种负担，会变得是一种麻烦。可能走动完以后没有几天，我们马上又到城里头，又要去做这种牛马的这种工作和生活，好像没有做到一个放松和安静的这种放假的这种状态。所以说很多人现在就是慢慢的就明白了这个道理，所以说就是不愿意回家过年。因为过去我们老说过年呀，就相当很开心的事情。因为很多小朋友他为啥喜欢过年？因为他们放假了以后，可以自由自在的去享受他这种童年的快乐，可能就是要个压岁钱呀，小的时候磕个头呀。还有就是那种上班的有铁饭碗工作的这些人，因为他们也期待着放假，是吧？因为他工作比较安稳。但是对于大部分在城里头打工，还有在城里头做生意的这些人，随着这几年的经济不是很好的情况下，大家的压力非常大。所以说就是我说的过年呀，过年就成为一个年关，非常难过的这一关。所以大家在这种极大的这种压力情况下不愿意去面对回家的这种状态。人老说回家是荣归故里，衣锦还乡，谁都希望开着很好的车，装着很多的钱回去。但是随着现在的这种经济情况，大家压力很大的时候，好像又没有这种状态，想逃避这种生活，想让自己安静几天。所以说这就是大家现在不愿意回家过年的这种理由。你看今年很多在城里头做打工的工地上的这些人，提前1个月都已经回家了，就相当于提前进入了一个躺平的状态。可能回家了以后，可能媳妇儿呀、家里人不是很能理解啊，你为什么这么早就回来，而且还没有挣上钱？作为一个男人来说，可能就是无法面对的这么一个话题。所以说这就是我们今年所面对的这种年关很难过的这一关。所以说当我们对现在的这种年味儿理解越来越淡的时候，为什么年味儿变淡了？
是因为我们生活越来越好，我们的欲望越来越大的时候，好像年味儿就变淡了。我们小的时候吃不好、穿不好、喝不好的时候，都是这些土生土长的这些农作物的这种东西的时候，但是我们会感觉很快乐，会觉得很幸福。小的时候把这个红薯放到这个烧过的农村那个土炕里头埋一会儿，是不是就熟了？觉得那会儿红薯特别香。这就是我们为什么没有年味儿的原因。当我们在城里头站得更高了，我们站得比自己还高的时候，我们看的就更明白了，我们在这个世界上是非常渺小的，我们就是一个很渺小的一个个体，是这个城市里头被忽略的这一个个体。城市里头高楼平地起的时候，盏盏的这种灯光的时候，其实有哪一盏是属于我们自己的？有哪一盏灯光是为我们而点亮的？很多人啊，在城里头给这个城市的发展做了很多的工作，很多的楼或者很多的这些建筑物都是这些农民工发挥的力量，但是没有一个地方是他的安身之所，所以说都想回家去过这个年，就是因为我们的欲望变大，没有钱了。还有人就说，为什么年味越来越淡啊？我觉得可能是随着年纪的增长也有关系，因为我们总觉得我们是个孩子，我们总觉得我们还没有长大，但是对于70、80这一代人来说，现在也是为人父母，成为一个社会中流砥柱和力量的时候，其实就相当于我们接替了父母那一代人，我们要承载这个年味儿，让我们的孩子能感受到这个年味儿是什么样子。所以说，不是说没有年味儿了，好像我们不能再享受这份年味儿，我们要接替父母那份担子，要承受着这种社会和工作带来的这种压力的时候，所以说我们就认为好像年味儿没有了，年味儿变淡了。但是我们看到很多孩子为什么能找着那种年的乐趣，其实就是这样子的。所以说今年呀，我们可能也是不会在城里头过年，因为我们也不想去应付那种就是那种人际的往来吧，可能就是想让自己好好的去放松一下，去躺平一下这10几天的时间，然后好好的让自己去想一想，我们来年该怎样好好的去工作，好好怎样的去生活。这就是我今天给大家聊的，该躺平的时候一定要去躺平，因为躺平就是我老说的，未必是一件坏事，它可以让你想明白我们活着的意义是什么。我们这活着的意义并不是说一味的去要挣多少钱，我们应该要找年的味道，